是一期家庭版巧克力可可粉大满贯。来，摸一下看看发烧好了没？哎呀，好了，其实还没好，要不你去休息吧。你别做了，你去休息吧。就是了，休息吧，让他们姐弟忙就行了。来，我们来介绍一下，今天是做什么主题？巧克力主题，还有可可粉。你里面买了多少泡啊？哪是要那么多呀？一两片就这个了。一两片了，他说13克，拿了15克。哦，拿12克。大姐今天做什么？可可雪崩蛋糕。摸一个。巧克力奶冻。你真的要去剪头发了？你头发超级长。二姐今天做什么？巧克力麦粉。大姐这第一步先把牛奶和玉米油搅拌融合。我一个没注意又不知道是谁把面粉撒了一地。是你搞的吗？暴风雨前的平静。有我在，怎么可能让你们睡鸡笼？等着。哈哈，我新买的吸尘器终于要派上用场啦！一键开机，大吸力瞬间发力，脚印碎渣咻的就被吸走了。团聚广角绿光来回一照，隐藏的垃圾也得现原形，收几下吸干净。换个刷头清理墙角缝隙，那些藏起来的脏东西也被轻易揪出。所有垃圾乖乖被卷入成盒，双电机自集成，仿生机械刮环2次清洁滤网，垃圾一个都别想逃，通通被这个大容量集成袋收入囊中。有了它，就可以放心，再也不怕家会变脏了。做还差不多。大姐的牛奶搅融合后，筛入45克面粉和10克可可粉，搅拌均匀。不是一直在催我拍你吗？我来了，你又不来。你要找什么？垃圾。你忘了吗？上次才被奶奶骂完。然后还真给他找出来了。是你藏起来的吗？奶奶找不到这个。对呀。二姐的麦芬加入3颗全蛋、120克玉米油、100克白糖和160克牛奶搅拌。大姐的面糊搅拌好后，加入2颗蛋黄，继续搅拌均匀。想必渴了对吧？那喝2口。600毫升牛奶和25克可可粉一起加热。这个要加好多糖哦，这可可粉有点苦的。大姐这再把剩下的蛋白加白糖和柠檬汁一起打发。打发好后，和刚才的面糊一起翻拌均匀，倒入模具就可以烤了。135毫40分钟。墨鱼哥的牛奶加热后，加入提前泡软的吉利丁片。是不是刚才已经倒过了，然后就倒出来了？看这样子是没错的。二姐这最后筛入240克面粉、30克可可粉和10克泡打粉搅拌。此时，摸鱼哥和大姐已经开始收拾东西了。他就是搅一个那个蛋糊啊，他能一直搅，他能搅好久，他再去加粉就。大姐要用的奶油奶酪被老母冰的超硬，是不是从未见过如此之硬的奶酪？奶酪怎么变成奶碎了？你看你撒的这里还有一个圈。你知道为什么不使滑吗？你没有用力搅。捏一下吧。计谋得逞。这是奶盖准备60克奶油、奶酪15克、糖1克，要搅拌丝滑后加入牛奶。地震了，还搞地震了，真的地震了。是不是变好了？对，是。哇哦，太棒了 ，very good。奶酪搅拌好后，加入130克淡奶油，搅至酸奶状即可。二姐这最后装入裱花袋就搞定了。都别洗。准备纸杯，先挤一层可可糊，再加入巧克力，最后再挤一层，铺上榛果碎就可以了。大姐这一不留意，把奶盖打毁了。괜찮아요。二姐的巧克力麦芬烤箱180度烤20分钟。大姐的巧克力蛋糕10分成功。奶盖也重新打好了。多了，崩外面去了，崩多了。没事。最后撒上可可粉。它的奶盖是咸的。Why？ 为什么是咸的？好吃，奶盖是咸的。我就觉得就好了。二姐的巧克力麦芬也10分成功。这是最成功的一次，对不对？对，它是不是裹起来了？对，是不是？
是，希望今天3个人都能成功。那注定是不可能的。还可以吃，可以吃是吗？哇哦，巧克力脑袋真的是太幸福了。我们这3个我这最好，他是第2，你是最后1名了。你已经分配好了。现在好像就等我回来。好，这。这个是哎，这个来就是小品的，你讲过。刘佩欣，哦，你又沦落为第2了呢。 Thank you very much.